之前装病不见我，我凭什么见他？不许开门！那我去把门关上。哎，等会儿，那就是想见喽。不想见啊？那这想见不能见是什么毛病？请。我姐最近忙于筹备婚事，如果你对我姐有意思的话，建议你赶紧争取一把，免得错失良机。看好你。湘君，之前之事是在下的错，还望湘君原谅。在下今日前来，是有件事要同湘君商议。经过在下多方打听，这沈玉品行不端，绝不能嫁。我也觉得不能嫁。为什么？我姐明明就不想嫁，为什么要装呢？伯爷，你与沈玉素不相识，又怎会知道她品行不端？还请伯爷拿出实证来，否则呀，我还以为你图谋不轨，想要破坏我婚事呢。公子，公子果然料事如神。那沈玉可能是石相的人。当真？沈玉曾经深夜出入过石家，可他在入京之前与石家并无往来。最初的接触是因班湘君在客栈帮了他之后，如此巧合，想必其中定有隐情。只是不知他与石相在图谋些什么。湘君，这沈玉品行不端，还望三思。那嫁不嫁是我的事，犯不着不相干的人操心。湘君，敢问一句，即便如伯爷所言，沈玉并非真心，而我又最终受骗嫁给沈玉，但与你有什么关系啊？我想什么呢？直接告白不就好了？有没有这么麻烦？世子，话不可乱说。伯爷若是拿不出证据来，就赶紧请回吧。这个都回答不出来，就说你爱他，你怕他受骗，他做是一段真爱不就好了？哎呀，少爷，你怎么比小姐伯爷还入戏啊？哎呀，公子，要是不能阻止，我们就祝福他们吧。不行，我是觉得，若是沈玉真与班湘君结了亲，日后接近大长公主，难上加难。就算湘君嫁了，我们再想别的办法也可以啊。公子，你再考虑考虑。无需考虑，湘君绝不能嫁。接近班家，只有湘君意图。杜九，明日随我一同去琼林宴。